去呀去呀，上台一块一块，对呀。那我们要把那个聂政赏的那个讲座先给这个天宇导演拿着啊，好。还有没有哪边要补的？好，OK 了吗？OK，好，那我们把麦克风给台上的得主。那个傅天宇导演今天是带那个吴念真导演来领奖的嘛？那我想直接先请教傅天宇导演，这首歌的这个诞生这样啊，应该跟你有莫大的关系吧？是你那个逼傅念真导演写词的吗？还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呢？会有这首美妙的歌曲的诞生？因为一刚开始的时候，我请他说可不可以帮我写《本日公休》这个剧本，他拒绝了。他说自己的妈妈要自己写。然后后来拍完之后，我们这个实在是需要一个很棒的主题曲，而且他一定，我觉得他一定要是台语，所以我想来想去，最好人选就是他。但是他就是拒绝了 N 次，说他真的太忙，然后他真的没有空。然后我甚至自己写过一个版本，就是这是我的一个策略，就是给他打枪用的，就是写了，然后丢给他说我写了，但是就是这样。然后他一定就是会立刻觉得啊，这个我来，就是一定会更好这样。所以其实我们一直因为舞蹈的时间一直 delay，我本来已经不抱希望了，因为我们有录音的时间。没想到就在那个 deadline 的真的是最后一天的那个下午，我记得我走在东区逛街，突然收到简讯，他没有说任何事情，就是传来了赶快的歌词，他就把它生出来了。是先有歌词还是先有曲子啊？先有歌词。先有歌词啊！那吴天真导演要感谢你啊，因为你让他得到第七座金马奖啊，他是要感谢你啊。那歌词来好了，那因为你是编导嘛，那歌词交给你以后，你有没有欢迎打枪他？我觉得我只能跪着拜读吧，就是这实在是一个太优美，因为舞蹈之前写的《桂花巷》，其实我心里面一直知道他是不二人选，然后上一次《桂花巷》也拿过同样的奖项，那所以我自己会觉得舞蹈的台语的造诣真的是在台湾大概没有人能够胜过他。是。建奇啊，那个我要吐槽一下啊，大家都觉得那个陈妍希得过很多座金马奖，是吗？第一座金马奖啊，第一座金马奖，恭喜，谢谢，恭喜建奇你可以跟我们聊一下，就这首歌的这个生成吗？刚才这个傅天宇导演讲的前半部，是，那这个歌词到了您手上，歌词到了我手上，难度就在我手上了，因为其实舞蹈的词非常有画面感，而且它对于尤其是最终那两个赶快这两个字，它有点像是对白一样，赶快哦，就是一个客人进不是，应该是理发师问客人说赶快哦，那客人会说赶快点后，那我又不能写的好像太旋律性的变歌唱，要保持它的口语感，然后又要可以放在歌里面。那我写完之后，其实有跟舞蹈有非常多的沟通，有关于咬字上面。虽然我是凤山人，但是台语也没有真的这么练凳这样子，所以就是有在讯息上一直跟舞蹈在沟通。那我问一个很不专业的问题啊，就是说那邀请这个洪佩瑜来演唱的是谁的主意，谁能够决定这件事情呢？其实导演那个时候的想法，他会问我说推荐谁，那我其实就有想到佩瑜，而且我一直是洪佩瑜的歌啊。对，所以就这么巧的，就我们都很觉得他可以唱这个歌，非常非常适合这个歌。是，
这首歌曲确实在电影里面有画龙点睛之妙以外，而且无论词曲的演唱其实都非常的优秀。我们的评审说好像这个好茶回甘一样啊，那尤其也胜在那个洪佩瑜的这个演唱跟诠释，一点都不过度的这个情绪，但是非常非常有感情。洪佩瑜今年是得奖不断呢，金曲奖得完得金马，天哪，人家花好几十年完成的这个功课，你在一年之内就全部达成了，现在心情怎么样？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觉得这还是一片空白，虽然我刚刚有讲出我想要讲的感言，但其实还是非常的慌乱，我的心里面。对，但我知道有很强壮的团队们跟我一起，所以我其实只需要把我会做的事情做好，我觉得那就是我可以做到最好的事情。您说的很简单，就是说你会做的事情把它给做好，但是一定有所谓的诠释的方法嘛。比方说当你拿到这个词曲以后，你曾经想过要用什么样的方式诠释它，跟其他你平常的歌曲有什么不一样吗？我自己其实在收到歌曲的时候都很习惯把它用念的，就是单纯的不跟旋律一起，只是把歌词念出来，然后我觉得这个习惯帮助我很多，所以我在思考歌曲的时候很多时候比较像是在说一个台词或是在对话，然后就跟建奇老师说的一样，所以我在把这些歌词带回去旋律之后，它好像也不会变成一个歌唱而已，是我变成了剧里面的一个角色的感觉。这个角色变得很好，唱得很好，谢谢，我们谢谢恭喜三位，谢谢本日公休，谢谢。